什么时候养猪了呀？不对呀，昨天来他们家玩的时候还没有猪呢，有点吓人呢。算了，我还是不找他们玩吧，我去找大妞玩。我等着，我等着。那我跟着。你们两个没在家呀？当然没在家了，在家多热呀。是啊，我跟我哥写完作业就出来玩了。哦，甜甜，你们家什么时候养的猪呀？猪？我们家没养猪呀。是啊，从我记事到现在，我们家压根就没有养过猪。没养猪？不可能！我刚从你们家过的时候，我就听见了猪叫声。喜爷，你是不是听错了呀？可能是我们邻居家的。对，不会，我本来呀也以为我听错了，然后呢我就靠着门听，结果啊那声音就是从你们家发出来的。可是我们出来才5分钟啊。就是呀，出来的时候我们还在家呢。哦，那难道不是猪叫啊？这个哥，那我们去看一下不就知道了吗？行，走吧。不说吧。家里面就咱妈一个人，按理说咱妈不可能买一头猪回家呀。难道家里进怪兽了？怪兽？不会吧？那咱妈会不会有危险呀？别急，我听一下。现在只有怪兽的叫声了，根本就没有大婶的声音了。大婶该不会被怪兽追了吧？妈，怪兽呢？不好，我知道了，肯定是怪兽把大婶给吃了，然后变成了大婶的模样。这可怎么办啊？大义灭亲了吗？今天只能这样。哎呦，这睡觉睡得好好的，你们打我干嘛？妈，对不起啊，我们几个以为你是怪兽呢。就是你睡觉怎么发出了猪的声音？我那是在打呼噜，是不是这样？哎呦我的妈！就是这个声音。妈，我还以为你被怪兽吃了呢。动画片看多了吧，哪有什么怪兽啊？我去给你们做饭。好，我去帮忙。刚才那边打的应该不轻。